经常有粉丝问我，你为什么总拍残疾健儿的视频？他们生活中的不易常让我回想起我打拼时的艰辛。其实残疾健人劳动创造幸福的背后也是人生快乐的展示。我关注他们，是我很满足我今天的生活。大家关注他们，就送他们可爱的小红心吧。